致力于提升中国农村儿童教育的新兴教育基金会于今年9月获得中国民政部颁发的第十届中华慈善奖，是唯一中国境外获得这项殊荣的公益慈善组织。民政部呢，这一次呢是去年的慈善法正式公布之后的第一次的中华慈善奖，它在中国算是中国政府最高级别最重要的慈善奖，特别表扬这个对个人或者团体它有突出贡献，它能够有楷模的作用，能够在影响这个中国整个关于公益慈善事业的这样的一个个人或团体。那我们新兴教育基金会能够被选为28个中华慈善楷模奖之一，28个中华慈善楷模奖得奖的呢，这个来头都很大了啊。譬如说个人来说，姚明就是其中之一啊，然后也有这个中央电视台，也有这个红十字会。那我们新兴教育基金会呢，刚说了，我们是唯一的一个境外非政府组织，所以不能在湾区，在美国可能也有很多我们志同道合的朋友吧，在国内也做些公益慈善事业，但是我们是唯一的。2018年的我们的就是成果吧，我想我们是继续的在硬件设施和那个电教设备、教师培训和学生活动这方面呢，都是有很多的做出了很多的成绩。在设施改正方面呢，我们为10所新兴学校呢改善了他们的主要是厨房、操场，然后宿舍和教学楼方面的硬件方面的一些雪中送炭的一些帮助。另外呢，我们也为老师的教学，我们提供了150台老师的电脑，就是为他们的教学提供更好的这个条件。另外，我们为学校提供了将近100个图书角，和图书，为就是说推广我们的图书项目。在学生活动方面呢，我们有读书月活动开展了，然后是暑期的，就由青年部来主持的，我们有暑期的这个交流活动在4所学校开展，然后还有我们的空中互动，就是英语跟中国的学生一起互动的课，这种交流活动现在也已经在10多所学校已经开展起来。新兴教育基金会多年来在中国偏乡成立了多达350所农村小学，近几年来更投入培训师资与改善图书和电脑设备等扎根的工作，同时也更积极地为小规模的乡村学校培育校长。此外，新兴除了协助乡村学校增建图书室以外，也培训老师引导学生多多阅读，并且协助这些偏乡学校进行中美文化交流、音乐、体育、美术教学等专项的活动，累计筹得并捐赠的善款更是高达了1000万美元。而该会也将于12月9号星期日下午在 Cupertino 社区中心举行感恩筹款年会，主题为新兴有爱，诗化人生，期盼学生与志工都能够享有如诗如画一般的人生。而届时也将会详细的介绍新兴教育基金会的活动，欢迎各界前往参加。